现在淮南叛党已除，为顾社稷，稳人心，是时候立皇太子。当年高祖皇帝定握大汉江山，何其威武！持剑安邦，实为汉室子孙恪守之志向。汉室后继之人，更应该坚贞卫道。一如朕这削铁如泥的宝剑，为国为民而坚勇无匹，这剑，朕今日就赐予二皇子刘弘。谢陛下，臣妾代红儿谢陛下隆恩。免礼了。希望红儿长大以后，可用此至强利剑，相助兄长，安邦定国，兴我大汉。菊儿，父皇立你为太子，你可有信心担此名威啊？谢父皇，孩儿定不负重托，勤学礼法典章，苦练骑射武艺，承袭父皇英明伟略，大汉安民定邦。真是知礼得体。好，起来。谢父皇。谢陛下对菊儿的信任。朕此举又何止是信任菊儿？贺喜皇后，皇后教子有方，贺喜大皇子，愿大皇子立德，以惠社稷。谢王夫人，菊儿今后也会同样保护弟弟，照顾弟弟。来民，臣在。着太师令拟旨，立嫡长子刘据为太子。朕要昭告朝臣百姓，列祖宗亲，皇儿刘据聪明果敢，心正向善，足称大统。现立为太子，以固汉室之根基，延绵大汉之昌盛。姐姐但说无妨。那就请陛下受平阳之言。母后离世，长秋殿这里本该冷落凋零，可是无论我何时到来，母后寝室总是鲜花不绝，而且这里所有的摆设都被打扫得一尘不染，还有店里所有熏炉，里面全都是母后生前最喜欢的檀香。弟弟可知这份心意是何人的？当然是皇后的心意。王夫人爱君爱子是小爱，皇后心怀母后，待你我行孝，爱君而及君之所爱，是为大爱。传立太子，按礼法，当然应是皇后所出的嫡子。何况一如父皇遗训，能否兄勇弟恭，在于其母贤德。请陛下无需过虑，早确立人选，便早安定人心，免去不必要的争端。姐姐观人于微，分析入情入理，毫无偏颇，心思比朕透彻。为大汉社稷，为母后，为我们姐弟亲情，臣只是以陛下为先，什么误会嫌隙都不可以掩没。你我手足之情。当年卫青出征，掳得外敌兵刃，
朕让人钻研，以其炒钢冶金之术，炼出冰铁，铸成这2把无坚不摧的宝剑。卫青，臣在。朕名此剑为天上，赐之于你，委以重托。愿你此去挥剑屠狼，尽灭外敌。谢陛下。去病。臣在。此剑，朕明之为标影，愿你所向披靡，亦如电光。敌人还未及反应，已死于这剑下。谢陛下，臣定会再斩敌1000万，要外敌闻我汉军而哭嚎，从此再不敢踏足漠南。说得好。此次远征漠北是最后一战。上次，朕赐府于你，可记得你拒绝时说了什么？边关未静，无以为家。朕已命人为你兴建新府，此战归来，即可入住。谢陛下，臣定以此剑靖边关，让外敌从此绝迹，以报陛下隆恩。果然是好剑，舅父，我们不如在御前切磋试剑，以谢圣恩。好提议。朕正想看看朕的左膀右臂如何虎虎生威，让外敌闻风丧胆。舅父可别小觑我，我既为将军，最近又辛勤锻炼，你恐怕未必胜得了去病。来吧，别小觑他，尽力点。朕就是想看看你挫他那锐气。舅父，看招！大将军，陛下圣安。朕正要看卫青与去病比剑，不想皇后和大将军夫人就来了。昨晚大将军挑灯钻研行军布阵之法，通宵达旦，今早就入宫了，还未尽早膳，所以沈家就带着肉汤和小点入宫，臣妾也备了些小吃，陛下也尝尝。卫青啊，难得你夫人如此贤惠体恤，你要庆幸欣慰，好好珍惜。谢陛下夸奖。沈家，刚才你扬声失仪，是怕卫青彻夜未睡，比试伤身吗？是。你宽心吧，卫青驰骋沙场，浴血杀敌，日夜兼程，少睡一觉，少吃一餐，根本视若寻常，不碍事的。沈家知道，让陛下见笑了。沈家准备了一些暖胃醒神的小点，不知陛下可否赏脸品尝？舅母啊，陛下刚刚御赐一把新剑，难得今日我与舅父可以切磋剑法，不如我们先试剑，然后再尝那些汤羹小吃。汤凉了就不好喝了。说得对，臣妾做的蒸饼也不能放。去病，你不是说过最爱吃姨母做的蒸饼吗？你还要吃吗？要吃，当然要吃啊。那就请陛下恕臣妾打扰之罪，不要枉费臣妾一个早上的心血。好，卫青晚些还要去马场清点战马，那就改日再试剑吧。诺。谢陛下。舅母，有没有酒啊？舅父与我灌以酒送蒸饼啊。你想酒想疯了？你姨母舅母是来送早膳的，喝什么酒啊？啊！卫青刚出宫去马场，你就眉心紧蹙，是太离不开夫君，还是替他担心呀？没什么，只是一大早就出来，现在有点挂念3个孩子了。但我恐怕还得要你多挂念一会儿。今天见你做的肉骨汤，大家都喜欢，想让你教教我，这样卫青和去病出征之前，我也做给他们尝尝。我还想在汤中加点花，你帮我选。配花？同样的汤，
我总不能照搬你的手艺啊，总得想点新意出来。我这有2种上好的入传用花：合欢花安神解郁，而这红花散瘀止痛。那就红花吧。卫青不太喜欢合欢花。无论何时何事，你都顾念着卫青，体贴关怀。我只是什么都不懂的小草，不像姐姐知书达理，才智俱备，可以为夫君分忧。我能做的，只是照顾好府中上下，照顾好他的起居饮食。但连这点小事，我做的都不够好。你已做得很好，你为卫青所做的一切，无论是我还是卫青，都看在眼里，记在心里。谢谢你看顾着我的弟弟，卫青能有你这个好妻子，是他的福气。夫人，回来了。有劳夫人了。夫君的妾室已经整理妥当，一切里衣外衫、起居物品都已备好了。那这是？我在整理自己的东西。我要随军出征。你说什么？我要随军出征。佳儿，战场凶险，出征打仗不是儿戏，那岂能说去就去的？既说战场凶险，你带伤上阵就不凶险吗？我之前不是已经跟你解释过了吗？你怎么就不能理解我的苦衷呢？我理解，佳儿知道，此战夫君必定要去。你是为了姐姐，为了太子，为了天下百姓，为了一生抱负而战。而佳儿是为了夫君，为了孩子，为了自己的家，为了心中所爱，相陪到底，随军出征。这个家不能失去柱梁，孩子不能失去父亲，我更不能失去夫君。所以，你一定不能有事。我要陪在你身边，照顾你，要让你平平安安的回来。佳儿，我明白你的心，有你在身边，体恤照顾固然是好，但是3个孩子年纪还小，他们更需要母亲，所以你在家里替我照顾好老小，让我后顾无忧的拼战沙场，这样才是对我最好的支持。3个孩子有母亲和易叔叔照顾，还有家里的仪重婢女和家仆。家里的事情我已经安排好了，你不用担心。不行，我这个大将军不让，我看谁敢让你入营随军，想都不要想！若沈家不能去，大将军你也不能去。我一心家里，为的不是荣华富贵，不是安安稳稳的当个夫人，我为的是情，是爱，是能够守在你身边，陪伴你，照顾你。如今，我知道你带着伤要上战场，却不能在你身边守护你，无法知道你每日如何熬过身上的伤痛。我只会陷入刀割，食不能安，寝不能寐，与其受此折磨，我还不如陪你一同犯险。我不许！那我只有告诉皇后，让她定夺。我不能眼睁睁地看着自己的夫君去受苦，若不能在你身边照顾你，我
只有出此下策，即使你恨死我、怨死我，我也无怨无悔。我就是不能失去夫君，我不能失去你，我不能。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，佳儿，佳儿。上次沈家做了这汤，谁尝过了都说好，所以我学着做了。来尝尝，看有没有沈家做的好。好香甜，比佳儿做的有过之而无不及。还不是因为佳儿不在，你才夸姐姐。好喝你就多喝一些，尤其这汤里放了些红花，对各种瘀痛内伤颇为有益处。想当年你第一次出征，虽一脸稚气，却亦是英雄威武，神采飞扬。如今虽然成熟沉稳，却也尽显沧桑。戎马10年，饱经历练，从当初羽翼未丰的无名小卒，到如今声名显赫的大将军，当然是沧桑沉稳了。正因此，才能调兵遣将，尽显威仪，统领大军，辗转南北。这些年来，弟弟血拼沙场，旧患未好又添新伤，日月复加。不知会否埋下隐疾？姐姐，或许你心里有话，很想讲却讲不出来，又或是不想讲，还是踌躇着不知该怎么讲，都不要紧，姐姐都明白。是佳儿告诉了姐姐。佳儿只是引起了我的疑惑。他在皇上面前无礼扬声，又不止一次阻止你以去病事件，根本就不像平日的沈家。不过你才是告诉姐姐真相的人。你是我弟弟，你的神色言行又怎会瞒过姐姐？看你最近气色渐差，步履不复刚劲，又滴酒不沾。现在沈家又执意要陪你去出征。姐姐不必忧虑，我虽有旧患，但轻微不碍事。只因大战在即，一切需小心谨慎，所以不斟酒，不比剑，怕有所闪失，影响战事。佳儿太过紧张，才执意要随军出行，照料我而已。从你首次出征到如今终极一仗，作为皇后，深知为江山百姓，你是不能不打；而你作为大汉的大将军，一个战士，相信你也必须打。但我更知道，你为国为民之外，也是为袁大哥扬名显祖的心愿，更为保姐姐这个皇后安稳无忧。姐姐，姐姐感激你的苦心，但姐姐也希望你知道，什么荣耀、功名、后位，对姐姐来说，都不如你安然无恙来的重要。我会记住姐姐今日所说的一字一句，记住姐姐的关心盼望，奋力而战，也会谨慎而行。姐姐，
就安心等着我扫平外患，边疆报捷，再次大胜而归吧。好，到天下臣民振衣鼓乐，喜迎工匠凯旋而归时，姐姐要见你，踏着刚劲如昔的步伐回到姐姐身边。弟弟定不负皇上和姐姐所托，决胜大漠，安然而归，建立太平盛世。好，姐姐会在你出征期间，为你绣一件长寿绣袍，佑弟弟如意平安，福泽安康，让你释甲归朝，卸去重担，好好享受你用这半生血汗打下来的太平盛世。好。看不穿翻云覆雨变幻，算不穿光阴的流转，走不遍江中的塞北与江南。诗篇写不完千头万绪纠缠，数不尽百转千回循环，道不尽一生的荣耀与悲欢。有多少能永远？改朝换代，唯有义无可替代。繁华四海，在天地间盛开。慢慢吃，这烧肉是我用蛮渣煮成的，可化瘀行血，有利于你的内伤。啊，你也一起吃吧。我煮的时候已经吃过了。啊，哎，佳儿，歇会儿吧。我不累，能陪在你身边就好。佳儿。成婚多年，多亏有你贴心照顾，料理家务，让府中上下井井有条，3个孩儿茁壮成长。我能后顾无忧地拼战沙场，全因为有你的牺牲和付出。这都是我为人妻子的分内之事。能在夫君身后分忧，是佳儿最大的幸福。佳儿。这么多年来，让你受委屈了。但无论如何，我想让你知道，我是你可以把秘密、性命都交托的生死至亲的妻子。来，你说过的话，我都记得。我刚嫁你的时候，也没有想过，在你心里要占据一个位置。我当时只觉得，只要能够靠近你，就像不愿接近青天那样，我就很满足了。如今，我能够陪你共赴沙场，看着你调兵遣将的威仪，
对我这株小草而言，何其有幸！佳儿，有你在我身边，是我此生最大的幸福。放心，此行虽然艰险，但是我一定会尽力保护你的。你保护好你自己就好。在我眼里、心里都只有你。若你出事，我必定不能独活。所以，为了我，为了我们的孩子，你一定要平安无恙。我要每天都能像现在这样，靠在你身边。放心，我一定会撑下去，因为我心里有佳儿，你永远在我心里。即使在战场上杀敌，你都能陪伴着我。为了你，我就立即倍增。去兵已经领着精兵进了大漠了，我们是不是也快要离开边关，入敌腹地？一部署好，就会出发，穿过前面那片梭梭林，就进入大漠了。梭梭林？对，就是前面荒野的树林，那里不是汉境，到时水源会很难找。这几日，我们要先把水粮储备足。好，那我趁这几日，把你的身子调养好，让你以最好的体魄出征。有劳夫人了。夫君，我趁你巡营时离开，求你见谅。昨夜你说附近有梭梭林，我开心的彻夜难眠。我听易叔叔说，梭梭林中有一种肉松茸，专治虚劳内伤。我问过易公了，原来各种郑家鸡块得这肉松茸极效，但中原还有此药。既然梭梭林就在眼前，那夫君的伤患也有灵药可治了。原谅我擅作主张，我知道你会担心我的安危，不会让我去，所以未事先告知。你说过，家草是出生的芦草，生生不息，经风吹雨打仍昂首不惧。我要为你做这样的一株家草，不用担心，我很快就回来。傻佳儿，傻佳儿，梭梭林附近外敌频繁出没，你若遇到他们怎么办？我怎么办？我可怎么帮你呀？出了什么事？大将军，收到塞外探子急报，敌军主力原来早已转移，并没有与冠军后的东路军交锋，而是向我方扑来。想不到军情会有这种失误，该死！陛下请息怒，如今最重要的是如何再调配大军。我们的精兵都集中于去病的军队中，卫青兵马数目远远逊于敌军，不能硬碰。陛下，臣以为，不如让卫青留守定襄郡，待去病的兵马抵达狼居胥山，乱了敌军部署，再一起出发，围攻赵信城。万万不可！若卫青留守，必坏了兵将士气，这是行军大忌。如今趁军将士气高昂，就该立刻出发，让卫青先行应战，拖延敌军，
统帅派人急告去病前去包抄，让敌军措手不及，才有胜算。陛下，精兵都不在卫青军中，怕是拖延不了几日就被外敌。不会，卫青骁勇善战，布阵如神，之前6次大胜，这次也断不会让朕失望。朕相信卫青的坚毅，也相信去病的机灵，他们会明白此仗的重要。只能进，不能守，更不能退。此仗只能进，不能守，更不能退。我们稍作调配，便开进大漠，与外敌决一死战。但为何突然改调我做右护卫，而派他公孙敖去做前锋？明明我李广才是皇上指定的前将军。李将军，我知你作战勇猛，经验极其丰富，但是此次大战我们要深入沙漠，长途跋涉，皇上也担心你年纪不轻，身体吃不消。是皇上担心，还是你有私心？天下人都知道公孙敖与你有救命之恩。李广，你可知你已犯下不敬之罪？我李家几代都是忠良，我儿子李敢还跟着你外甥霍去病出生入死。我们李家论军功，绝不在他人之下。他公孙敖若有什么功绩，也大可数出来。你派公孙敖做前锋，无非是要助他领功复爵罢了。李广，我以大将军之命，命你速速领兵，随时准备出发。这是军令。遵命。你们速速将我新的调配下达众将士，要好好的安抚军心，激励士气。到时一声号响，漠北挺进。走。公孙敖，大将军，时间紧迫，军中又精兵不多，你身为先锋大将，先速速整合5000骑兵做冲锋兵，随时候命，抢占先机。诺。报告大将军，我等便寻未见夫人，但小的在梭梭林附近拾到女人衣服的布屑，不知是否夫人所有，特赶来向大将军回报。果然是夫人衣服上的。末将再派人去寻找。不用了，你去准备兵马，不要耽误了军情，我自己去找。魏将军，这就是你的夫人。抓到个汉族女子，我已经很惊喜了，万万没有想到，竟然是你魏大将军的夫人，真是天助我足啊！既然你知道她是谁，还不赶快放人？放了她可以，
你赶快退兵，退回雁门关，交还肃方郡，否则你就等着为他收尸吧。夫君，魏大将军，不要为了一株小草而耽误了军情。住手！放着你们也休想活命！哼，我们死，那也有大将军的夫人陪葬。退不退兵？退不退兵？嘉儿不要！嘉儿不要！你真傻！嘉儿，不要夫君为难。别乱说，我带你回去，撑住！我擦了药，可是你的内伤。陪伴在你身边了，嘉儿要赋予你。嘉儿，嘉儿，嘉儿，不，嘉儿，嘉儿，不，嘉儿，不，嘉儿，嘉儿，嘉儿。一会儿啊，要见到皇后、太子和3位公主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，我们会给皇后背诵诗经，绝不捣蛋。哎，这就对了，要乖，要守礼。你们要知道，你们的父亲是大将军，母亲是大将军夫人，外祖母是我。要让别人觉得你们谦逊懂礼，有家教，知不知道？知道了。哎，知
那我们现在进去啊，走。皇后，我把3个孩子都带来了。皇后万福金安。免礼了，你们都乖。谢姑母夸奖。乖。我先带孩子们出去。我们到外面去玩，玩累了呢，有小点心吃，好不好啊？啊，来，跟我来啊！走。哎，这易老头今天是怎么了？不吭一声。看来他是有事情烦着呢。喜娘，你来坐，我有事跟你说。啊，我刚才在车里坐了半天，不想坐了。我还想到外面看顾3个孩子呢。皇后有什么话直说就好。来，过来坐。喜娘啊，佳儿她去了。啊，佳儿随卫青出征去了吗？这我知道，为国为民嘛。我是说，啊，佳儿她去了，回不来了。不可能！喜娘，你要冷静。不会的，不会的，佳儿说她很快就会回来，她答应过我的。我的佳儿最孝顺，她不会骗我的，不会的，不会的。喜娘，沈家被外敌挟持，为保卫清河军队，当场自尽。苍天哪！为何如此狠心？竟让我女儿就这么走了，让她在那陌生的荒地做孤魂。喜娘，你为何狠心带走她？我活着还有什么意思啊？喜娘，你放心，皇上一定会派人把佳儿的遗体接回来，不会让她一个人，不会让她独留在异乡。喜娘，你听我说，你也不孤单，你还有卫青，还有我，还有3个孩子呢，你不会孤独的。可怜佳儿的孩子们还这么小就失去母亲，连最后一面也见不到。苍天哪！你为何不拿走我的性命，却要我女儿的命啊？赵卫青回来，陛下，朕知道。卫青痛失爱妻，定想杀敌报仇，但开战以来已是一波三折。朕花了很长时间备齐粮草，整顿兵马，充实军库，就是为了漠南再无王庭。此次不容半点疏忽。但以卫青如今的悲愤心情，只怕召他不回。你去，他不回来就抓他回来。朕当日见他夫妻恩爱，若卫青死妻而失去理智，战略上出了差错，足令生灵涂炭，朕岂不是愧对万民？陛下，
皇后求见。陛下圣安。子父，你痛失亲人，一定很难过。你怎么不好好休息呢？陛下，子父知道不该干涉朝政之事，但此次关乎臣妾弟弟，敢问陛下，准备如何处理前线战事？卫青虽然6战6胜，但这次朕要召他回来，改以去病统领全军。因为此战，臣妾明白。正因弟弟情深，亲睹爱妻惨死，悲怆之间或失理智，留在军中，恐生巨祸。但召其回来，却也怕难成其事。只是，若卫青能够摒去忧伤，冷静领军，陛下可会改变初衷。他是朕的干城大将，他若能胜任，朕自然不想撤换他。但当前局势严峻，又关乎他的至亲之情，恐怕不能如你我所愿。卫青不单是陛下的干城大将，也是臣妾的弟弟。臣妾与陛下一样，都希望能转危为安。此事可否交给臣妾处理？据报，敌军已抵达智岩山附近，我们明日出发，横越沙漠，正面突击，打他们个措手不及。公所在，你与我共领先锋部队，直奔敌军主力。诺。李广、赵世奇在。你二军从东路出发，掩护先锋部队侧翼。抵达漠北之后，主力攻击敌军左侧卫。诺，末将定不负大将军所望。其余人等随时待命，等候出发。诺。大兄弟，还好你来了。大将军他……慢慢说。卫青人呢？他在自己营帐，表面没事，指挥依旧沉着落定，但忙完军务就独自躲在帐里，无人敢去打扰。哦，为夫人行了入殓之礼没有？没，连小殓都不准。为什么？那夫人的遗体现在安放何处？谢谢你采的肉松茸，真的有用。这2日，我气息畅顺，精神多了。你平日嘱咐我要多吃的东西，我也都记得。你的话，我一直默记于心。等我打了胜仗，就陪你一起游四海江船，看潮汐涨退，好不好？我也不要再做你的什么晴天，我也要做一株家草，与你同风同雨。卫青，你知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？我在与我夫人谈心。她有回应你吗？她在休息。你这样会惊扰到她，你还是走吧。卫青，你看看你自己，你是大将军，手握万人生死。我不是如常调兵遣将吗？我有犯过什么错误吗？这就是错。你做什么？他的脸是冰的，他已经死了。不，他不会死。他答应过我，会一直陪着我。他担心我的身子，才随军出征，为了替我采药，才冒险出营。
要冒险打仗的人是我，要吃过黄沙的人也应该是我。他怎么会死呢？大哥明白。你不明白，你想带他走，可他根本不想走，他只想在这里伴着我，他要看我为他打这一场仗，看我大胜而归。但是你却不体谅我们的心，你算什么兄弟？我不是你兄弟。那外面的将士们是不是你兄弟？他们表面上军心饱满，但事实呢？他们有多心痛，你知道吗？你不听我的没关系，但你敬重的姐姐的话，你不会不听。这上面不但有她的字迹，还有她的泪迹，每字每句都重如千斤，难如登天。我不要看。好，我念给你听。吾弟一人一去，不要！此刻你定是心中悲痛。你我姐弟情深，所伤所痛，我也感同身受。即使你已是统领兵马的大将军，但作为你的姐姐，能与你亲近如初，也愿与你同悲同苦，分担你心中之爱，抚慰你强逆之痛。一人远隔，可血脉仍在。家中稚子刚丧亲母，孤苦无依，亟待父亲亲自安抚。身为人父，更要平复振作，兼其母职，喂之、惜之、养之、育之。还有喜娘，痛失相依相靠的爱女，悲痛欲绝，难以释怀，正待女婿无虞而归，替家儿尽未尽之孝。忆往昔，浓浓蝗虫，重重难关，到如今种种荣耀，你都与我相扶相守。若我孤弱一身，如何撑过风霜雨露？弟弟，不止家儿，姐姐也急需要你。一人已去，但大敌当前，需要你的不止至亲，还有大汉将士与天下百姓。姐姐盼你早出困局，莫因仇恨乱了心智，莫因离情误了苍生，更别让家儿枉死大墓。姐自负气素。我们出发吧。是该出发了。不过是大哥带家儿先走，我留下。你可想清楚了？有姐姐的信任，大哥提点，难道我还会执迷吗？我已经想清楚了。
我身为军中主帅，对全军将士皆有责任，不能再让他们忧心。但此战不能言败，你身负丧妻之痛，只怕你病体难治，有所闪失。我既受皇命，言犹在耳，因此绝不无功而返。请段大哥回去，带奏皇上，魏青必不辱命。皇上若知你振作而起，定敢宽慰。也请段大哥转告我外姑，魏青当视若亲母，一生尽孝，依嘱我3子。等父归来，待他们策马扬鞭，驰骋郊野。还有我姐姐，告诉她，嘉儿为我而亡，我必不会让她枉死。为亡妻，为爱姐，为情，定会保命立功。让他为我准备好长寿绣，等我平安归来。你放心，我定会为你一一传话。孤军营地，你自己要小心。大哥带走我心中牵挂，我还有何虑？有何惧？我魏青可6胜外敌，靠的非一己之力，而是众将士协力同战。只要有他们在，我定可踏平祁连山。长安，再相见！好，好，好！段大哥，我的嘉儿就交给你了，你带她一路走好，待我荣归长安，奏凯乐，歌同宫，再祭我嘉儿英灵。我定会护送你夫人平安回到长安。只要夫君能够平平安安，就算折嘉儿的寿，我也愿意。
所以，为了我，为了我们的孩子，你一定要平安无恙。我心里有家儿，你永远在我心里。即使在战场上杀敌，都能伴着我。为了你，我就力气倍增。